我们是顶着各种各样的危险，跟很多朋友们联系。我们跟谁联系，谁就会有危险。中国现在对于我们家乡做的这些事情，我们真的没法太清楚地表现自己的情绪，跟自己的用语言去表达自己的这种受欺负的状态。经常提出来就是个高考加20分，对不对？那你来到我的祖祖辈辈生活的这个家园，我们的土地，把土地给占了，我们所有的这个羊啊马呀，所有的财产都给抢走了，然后反过来你就高考给我们个20分，然后把我们所有的地下的资源、地上的资源都给抢走了，把我们的文化也都给消灭的差不多了，把我们的大好河山也都给污染的差不多了，然后还好意思说这种话，这个我觉得荒唐，而且对这种说法我真的是很无奈，我非常愤怒。为什么你强大了，你可以就灭绝其他的文明呢？我不同意这个蒙古人是什么模范少数民族。这个我们不觉得我们是少数民族，我们是在自己的土地上，我们是要当家做主的。共产党和他的那个解放军过来，是武装用武力把我们的土地给占了，然后就给我们一个帽子叫少数民族，这个我们是坚决反对的。